被卡在洗衣机里的少女满脸惊慌失措，而你看着眼前的绝美少女，内心没有一点杂念，只想把她救出来，而她却以为要清白不保，立马大喊道：这里不行，我答应你从洗衣机出来，就到房间里去，好不好？听到这话，你顿时一阵头大，原来就在2分半前，你的室友把脏衣服丢进洗衣机时，发现猫猫在里面，就准备抓出来，结果上半身刚进去就被卡在了洗衣机里。这时你刚和妹妹打完游戏，准备去上个厕所，就看到了这一幕。你猜你在搞什么飞机？云墨同学，我卡里面了，能帮我吗？你这是怎么搞的？来到洗衣机旁，这才发现迷彩身上裹着一条大浴巾，来一手螺旋闪光超无吼30多好啊！在想什么呢？我还有妹妹，不能做傻事。你使劲晃动脑袋，将自己的杂念给压了下去。你和迷彩之间的关系只是同学，若是做了不当人的坏事情，等进去踩缝纫机后，谁来照顾自己的妹妹啊？此时妹妹的笑颜纯真、可爱、善良，全都浮现在了你的脑海中，这是不可放弃的感情。可恶，不要小看我和妹妹之间的羁绊！你突然大叫一声，让自己的内心归于平静，用手卡住她的盆骨，大力气往外拉，好疼啊！云墨同学，你小心一点啊！同学不要发出奇怪的声音，你在里面干什么？怎么卡那么厉害？我在抓猫猫，它在里面，我无法洗衣服。好了没？好难受，不行啊，我完全拉不动。你是卡死了吧？等我查个教程先。于是你就拿出手机，小爱同学，女同学卡在洗衣机里面怎么办？你是笨蛋吗？女同学卡在洗衣机里，当然是在给你机会，不过为了2人的安全，小爱温馨提示，要做好安全措施哦。你一脸黑线的把手机给关了，什么玩意，乱我道心。突然你想到一个好办法，去拿护肤油润滑就好拉出来了。迷彩同学，你等我一会。说罢，你快速离开了。而在洗衣机里面卡着的迷彩，整个人花容失色，复杂的情绪交织在内心，让他最后爆发出了更多的力气，捏紧拳头，要靠自己的力量从这里赶快出去。大家都是成年人了，有些事情他还是懂得的。现在自己被卡在洗衣机里面无法动弹，外面的人完全是可以为所欲为的，而凭自己的姿色，他敢肯定不会有几个男人是能把持住的。离开一定是拿安全措施的小雨伞去了，完蛋，自己很快就要现出清白。若是在别的地方，迷彩还是能反抗的，平时他会带着一些武器，谁若是敢对他动手，他会毫不犹豫的上去给别人一刀。只是他的武器刚才进浴室前都被他给藏在了屋里的枕头下面，现在完全成了待宰的羔羊，所以他这才疯了般的挣扎，想要让自己变得安全些，只是被卡得太狠了。他已经不是第一次讨厌自己那36斤的烂肉，不但被那些臭男人惦记，行动也很麻烦，现在更是给自己带来了天塌了般的绝望。脚步声快速接近，迷彩心脏砰砰直跳，好似在等着落下铡刀的死刑犯一样。他的内心还是有些柔弱的，恐惧已经让他挤出了眼泪，但是他知道自己不能再丧失理智，要动脑子，要想办法让自己的清白留下。很快他就想到了一个办法，那就是诱骗。不要，云墨同学，你能不能不要在这里对我？我好难受。迷彩声音颤抖，带有哭腔的说，这样的声音对一个男人的杀伤力是很大的，他觉得这样会让这个男人良心发现。别乱想，我会很快把你救出去的。还有些冒犯了，你往手上抹一些妹妹的护肤油，很滑很腻，这样就会少很多的摩擦力，就能更容易的把迷彩从洗衣机里面拉出来。首先要把护肤油弄到迷彩该弄的地方，那个地方是你想都不敢想的。迷彩同学，我要往你身上抹护肤油，你不要乱动。但迷彩可不会往好的地方想，感受到了身上的异样，他瞳孔抖缩，胃里一阵的翻涌，真是感觉到恶心啊！一想到等会要被大坝谁修好，他就更恶心了，捏紧拳头，不能坐以待毙，赶快用恳求还有些羞涩的声音说，云墨同学，能不能先让我出来？求求你，求求你不要在这里。一头的问号，什么情况？迷彩好像觉得是要对他做坏事吗？自己可是正人君子啊，怎么可能会做那些事情？于是赶快解释说，迷彩同学，我不会对你怎么样的，这边已经放了很多的护肤油，你应该能从洗衣机里出来了。迷彩才不相信那些鬼话的，感觉你就是在换着法子的整蛊自己。迷彩不得不再诱导道，云墨同学，我愿意成为你的女朋友，我们慢慢来好不好？先约会，对，我们明天去约会吧。你动作一顿，迷彩说的这些话的诱惑也太大了，但你也不傻，迷彩完全就是在骗自己，先把他给从洗衣机里面放出去，那等他出去之后，可不是你说的算的了。这里也涂好了，迷彩同学，我们一起努力，你身体放轻松点，把你从里面救出来。和上一次一样，你紧紧扣住了他的盆骨，这个姿势让迷彩的危险警觉顿时爆表，赶快求饶，说了一堆狼虎之词，又是老套路了。你摇摇头，他到底在想些什么呀？不管了，现在也只有帮助他从洗衣机里面出来，才能解决问题了。于是不管迷彩配不配合，就开始往后拽了。迷彩感觉后面有什么东西贴近他，更慌了，这到底是有多饿呀？连更好更有保障的诱惑都不去考虑，他顿时觉得自己要完蛋了。到了这一步，他全身都在颤抖，都在害怕，也在怨恨，心里已经想出了108种出去后把你给千刀万剐的办法。迷彩吸着凉气，疼死他了，怎么会那么疼？你用了多大的力气啊？让他身体上的颤抖就更大，整个人就如同掉进冰天雪地的小火人一般，心中的恐惧只会越来越大。不要，我有艾滋，我有梅毒。迷彩已经开始不管不顾的乱叫了，而你使出了吃奶的劲，爆发出了更大的力气，终于身体一轻，整个人和迷彩就倒飞了出去。你的脸上顿时一阵蛋疼般的扭曲，多半是断了。校花披着浴巾，踉踉跄跄的逃向了自己的房间，连一句谢谢都没有，还真是好人难做呀。你一瘸一拐的朝自己的房间里面走去，想让自己的妹妹用一句句的哥哥，好哥哥来治愈这残破的身体。而在迷彩的房间，他第一时间朝床上扑去，把藏在枕头下面的电击棒给拿了出来，对着门口，只要你敢冲进来，真的敢对自己做坏事，那面对你的将会是地狱般的世界，肯定不会让你活着看到明天的太阳。他的精神集中在门前，现在只有一个念头，那就是把要伤害自己的你给制服下来。过了几分钟，你并没有过来，他这才松了一口气。这时他才发现自己身上也黏糊糊的，好像是护肤油的味道。这一刻他想清楚了事情的来龙去脉，原来他一直误会了你，为了维持好他高冷校花的人设，就赶快换上了衣服打算去找你。刚打开反锁的门，由于
1秒后他又回来，在枕头下拿走了刀子和辣椒水喷雾。他不会相信任何人的，哪怕你刚才一直在尽心尽力的帮助自己，他也只觉得你只是在向自己示好而已。防备还是要防备的。此时你正在和妹妹开着语音玩游戏，她的每一句哥哥都能让你脸上洋溢出笑容来。这时门被敲响了，知道只能是迷彩，你几乎要把刚才发生的不愉快的事情忘记了。现在被敲门声提起，顿时有些心虚了，希望他不会因为这样搬走吧。你和妹妹说一声后，就瘸着腿不方便的走了过去。开门后，校花她一副很真诚的样子致谢：“云墨同学，我是来感谢的，谢谢你。”闻言，你老脸微微一红，摇摇头说：“那是我该做的。还有事吗？我妹妹还等着我呢。”迷彩温柔一笑，道了一句晚安。你愣了愣，温柔善良、善解人意的大校花又回来了。很难想象，刚才在洗衣机里面用各种香喷喷的条件诱惑自己的人，就是眼前柔美纯洁的大校花迷彩啊！晚安，你也回应一句。第二天上课后，你才知道迷彩为啥会搬出宿舍，再在外面找房子住。起因是迷彩洗脸的毛巾居然被人给放了刀片，结果他的室友用迷彩的洗脸毛巾擦脚，把脚给割伤了。大家都以为是迷彩故意欺负室友，导致他被排斥，只有出来找房子住。放学后，迷彩先回了家，准备换个被套。昨晚做了个噩梦，把床都打湿了，而刚叠好了被子，却发现里面有只小猫在乱滚。团子不要在里面乱跑。说罢，迷彩也钻了进去，要把里面的坏猫猫给抓出来。只是他没有注意到的是，长裙上开线了，刚好被拉链上的倒钩给勾住。他进去后被罩的口往里面收缩，团子在里面，以为迷彩和他玩游戏似的，左右上下的乱跑。迷彩累得气喘吁吁的，好在他并不讨厌小动物，团子怎么做他都不介意的。也因为对方只是一只小猫咪，再次放松了警惕。结果往前爬时，突然手下一空，这时到了床边，整个人从床上滚落了下去，又在地上滚了2圈。他在动时发现自己被牢牢困在了里面。此时你躺在沙发上和妹妹聊天，突然迷彩房间里面发出了巨响，你有点好奇的走过去，只见地上这个被床单裹着的木乃伊是什么鬼东西，好像还在动。迷彩同学，你是怎么了？迷彩发出了呜咽声，现在越动就被床单缠得越紧。你看看地上那么的冰冷，没有多想就把地上的迷彩整个抱了起来，准备放在床上。此时迷彩觉得自己只是被简单的缠住了而已，外面的你应该像是解绷带那样简简单单的给救出来吧，但为什么会被抱起来了呀？云墨同学，放开我！听到迷彩的叫声，你心虚的把怀里的他扔到了床上。刚刚你的动作太急，迷彩更慌了，迫不及待的想要把他扔到床上，肯定是想好好的玩一下。昨天卡洗衣机里可玩性不高，现在可没有那种烦恼了。丢上床后，你发现不知道从哪把他扯出来，提出建议：迷彩同学，你的被套套得太紧，猫猫也在里面难受的，要不我拿剪刀把被套剪开吧？迷彩咬着牙，现在你在他的眼中已经是个想要对自己不轨的畜生，拿剪刀剪开，恐怕只想剪开那几个地方，好方便你做，只能仔细的观察寻找突破口。刚好他的脚蹬了出来，你一把抓住，迷彩瞬间就急了。众所周知，对于男人，哪怕是一个脚，也是能玩出很多的花样的。万一你合乎周礼的开始大吃大喝，那对迷彩来说都是天塌下来的耻辱。不要碰我，你才不会听！迷彩同学别闹，我已经找到了口子，马上就能把你救出去了。你抬起他的玉足，准备把他拉出来，然而迷彩多动症又犯了，他的腿一蹬一蹬的，若不是你躲得快，都快塞你嘴里了，真是不可理喻。你有些生气了，自己都那么拼命的救他出去了，迷彩却如此的捣乱，于是你干脆从床上站起来，抓住他的小腿，把他整个人给倒拎了起来。臭男人，我要杀了你！迷彩顿时大发雷霆，火山大爆发，你居然还真的敢对他动手，太可恶了！现在连装都不装了，他直接另一个腿朝你夹去，勾住了你的脖子，双脚同时用力，想要夹碎你的脖子。然而迷彩完全高估了自己，他也才一个玉足勾住了你的脖子，还完全做不到怀抱之势。另一个脚现在还在你手里吗？这就是一个简单的对你脖子的一个倒挂金钩。至于断子绝孙、九阴白骨爪，他背对着你挂在身上，根本就碰不到他，只感觉一败涂地。若是识相的话，现在乖乖躺好，说不定能选个舒服点的姿势。被这一幕愣住，直接把他丢在床上。被缠绕的迷彩从床单里爬出来，准备冲到枕头下面取出电击棒，要狠狠的制裁你。你看着事情解决就赶紧离去，想了半天回来补了一句：迷彩同学，若是觉得这2天住的不舒服，明天我把钱全退给你吧，你可以去其他地方租房。迷彩听着你的脚步声消失，这才松了一口气。此时他心里很是复杂，要不要搬走呢？离学校那么近的地方，还这么便宜的地方，绝对不会有第二间了。虽然学校里有不少公子哥说可以给他免费住别墅，但往往免费的才是最贵的。而且今天对你来说是一个好机会，但你依旧还是什么都没有做，所以你的为人还是不错的。第二天，迷彩看着身上脏脏的小猫团子，决定给它洗个澡。小团子，小调皮该洗澡了。猫猫非常讨厌洗澡，立马大叫了起来，想要从迷彩的怀里逃出去。他也找了一根绳子，准备把猫猫拴住，同时也把电击棒给拿了进来，放在了浴巾下面，以防你图谋不轨。给猫猫洗澡，他也脱了衣服，也不用担心团子把衣服打湿。被淋浴冲洗的猫猫更叛逆了，在地上转圈的跑。迷彩皱眉，这猫怎么越来越调皮了？然后想要关了淋浴，把猫猫给安抚下来。只是刚想到这个办法，他的腿上一紧，什么东西在扯他，让他摔在了地上。原来迷彩给猫猫绑的绳子太长了，把他的腿给缠住了。此时猫猫在里面疯狂的蹦跳，缠在迷彩身上的绳子圈数更多了。迷彩突然绝望，这熟悉的感觉，他不会又一次被捆住吧？现在也只是被猫猫缠住了双腿，他觉得自己现在还是能自救的，已经不想再给你任何的机会了。所谓再一再二不再三，到时候你又会怎么想？下午放学回到家里，你有些想放水的感觉，就往卫生间里面走去。好家伙，里面哗啦啦的开着花洒，这迷彩真不嫌弃水，而且双腿被缠着洗澡也是无奈。女孩子爱干净又不是错，刚想离开你就听到了异样，很刺耳，如同刀片划玻璃的声音在里面传过来。定睛往下看去，玻璃门上有一个爪子在滑动，原来是猫猫团子，真是苦了他了。在这种情况下被迷彩拉进去洗澡，
澡，没办法你就冲个水。准备打算做饭的你敲敲玻璃，尼采同学，晚上你还点外卖吗？里面没有反应。你耸了耸肩膀，觉得这家伙洗澡应该有些害羞吧？若是自己的妹妹，妹妹往往会从里面披着浴巾跳出来，向自己撒娇说：“吃原神里面的黄油，谢谢，不打扰她洗澡了。”随后你就进厨房准备着晚饭。2个小时后，发现尼采还在冲澡，这一直冲是不是要把皮给冲掉一层啊？刚想回去继续玩游戏，你顿时皱眉紧张了起来。别说他在里面冲那么久，就说是你家猫猫在里面冲那么久，也要把8条命交代到里面。然后你赶快跑到了卫生间里面，使劲敲了敲门，喊道：“尼采同学，你在里面吗？”说句话里面没有任何回应。尼采同学，我要进去了。你若是能说话，最好说一声。你抓住门把手，暴力往外拉，然后就看到了倾盆大雨下躺在冰冷瓷砖上的白花花娇躯。你心里咯噔了一下，尼采可不能在自己家里有事，赶快关了花洒，然后再低头看去。他现在的样子让你顿时愣住，看着他像个畜生一样，非常狼狈的被绑在了地上。你心里百感交集，真的很难想象刚才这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总之现在让他躺在地上那是很危险的事，被这么凉的水冲了那么久，你就赶快蹲下身子看看尼采的身体状况。他的头发和脚上的绳子缠在了一起，导致他无法动弹。不知道猫猫是怎么搞的，他的嘴里也被缠了2圈的绳子，看着挺紧的，让你有种无从下手的感觉，就把他从地上抱了起来。尼采嘴里卡着绳子好似很久了，他说话都只是呜呜的叫声，完全听不到他在说什么。你抱着他朝他的房间而去，没想多少就把他扔到了床上，先用被子把他给围在了一起，再按压几下，把他的身体和被子充分的接触，吸收掉他身上的水分，然后打开了空调制热模式，接着回到房间，拿了一把剪刀回来。这玩意剪开绳子那是最快的，回来后他身上不再那么多的水。尼采同学，你这是和团子有仇吗？你把团子脖子上的绳子给剪掉，团子获得自由，朝自己的小窝跑去了。尼采满脸的通红和委屈，嘴巴一张一张的，没说出什么话来，也没什么可说的。现在还是先把他从这里救出去再说。他的手和脚绑在一起，整个人像一本书一样折叠，你还是有节操的，用剪刀去弄捆住他手脚的绳子，疼，好疼，能对我温柔些吗？你听后有种毛骨悚然的感觉。他说这话时没有一丝感情，就连那疼痛也像是假装一般，就如同一个机器红红的咬着牙很是不甘，又有种认命了生无可恋的样子。不知道他心中到底在想什么。你吓了一跳，赶快把手放到了他的额头，觉得他是不是发烧烧坏了脑袋？好在没那么的烫，不过比平常还是热一些的，毕竟冲了那么久。不管那么多屁事，你要先把他身上的绳子解开再说。此时他呜咽地说：“云墨同学，我说我真心的会和你慢慢来，一步步的从约会走到婚纱，你愿意对我温柔些吗？你认真了起来，别骗我了，我把你手上的绳子解开就走。”你觉得自己行为已经很正经了，能让他淡定下来。然而他带有哭腔和颤抖的声音再次响起，他看到了一个婴儿的手臂，你尴尬至极，毕竟你还是个青年男性，没办法达到坐怀不乱的境界。人类的身体还真是弱小啊！你不想说话了，说了他也不听，只觉得迷彩整个人都在他自己的世界里面。他被解开后，有些不甘地说：“云墨同学，虽然我不懂太多，但可以教，我会认真学习的，把云墨同学照顾好的好不好？”听着他语无伦次的胡话，你扭头就走，我要回去玩游戏了，你好好休息。突然迷彩抓住你的胳膊，不知道什么时候嘴里叼着一个方便面调料包的东西，歪着脑袋全身红扑扑地说：“云墨同学，我这里有，你不用回去拿。”喵的你哪里受得了，身体微微颤抖，拔腿就跑了出去。你觉得自己再多待1秒就要沦陷了。他嘴巴微张，没上当。云墨同学难道真是好人？大字躺在床上，全身放松，如同放下枷锁般，嘴上浮现一抹淡笑。就在这时，玻璃杯碎裂的声音响起，地上洒满了深棕色的药液。你赶快转头急声抱歉道：“你怎么不盖被子？”大字张开躺在床上，那场景够劲。过了一会，你敲门询问：“尼采同学，我能进来不？”这下学乖了，轻轻敲了敲门：“可以进来。”随后你重新端着一杯板蓝根进来了。尼采脸上潮红似沸水，你把药水放下后，并没有打算久留。尼采同学，你脑袋温度比平常高，还淋了那么久的冷水，把药喝了，安心睡一觉吧。他看看药，你不会在里面放了些什么？人家喝了晕过去，一整夜都意识模糊的那种吧？你脸直接黑了，无语道：“你到底喝不喝？”他刚才只不过是开个玩笑。接着小心翼翼地爬了过来，伸出手要去拿杯子，手腕上被绳子捆绑时磨掉了皮，和杯子摩擦时让他眼睛眯起，好疼。他身上的伤，这细皮嫩肉的，若是永远的留下了伤疤就不好了。我去找绷带。你这时才发现，他拉住你，先喂我喝药。云墨同学，好吧，你看他手确实受伤，就蹲在地上拿起杯子用勺子喂他。你先把一勺子的药液放嘴巴边吹了吹，放嘴里抿了一下试试水温，吹2下后药液的水温正常，这才递到了迷彩的嘴边。他微微皱眉，刚才这勺药液他没有眼瞎的话，你是不是舔过了？你在疑惑，一时间并没有觉得刚才自己做的事情不懂，自己给妹妹喂药时都是这样的呀。迷彩摇摇头，还是张开嘴把药给喝了下去。对这个男人，他已经不需要戒备什么，乖乖一口一口喝掉你递过来的药，虽然苦，但心里觉得甜甜的，身上暖暖的。他喝完后由心的感激，谢谢你。随后你把之前摔碎的杯子打扫完后，就关上门离开了。第二天下午体育课时，尼采这边是2对2的打羽毛球，和他一起训练羽毛球的3人正是之前的3个室友，有种冤家路窄造化弄人的感觉。对于那个用他洗脸巾擦脚受伤的室友华翠，正是他的队友。虽然华翠他的脚伤去医院简单处理一下，休息几天伤口都痊愈了，但是他被老师分配和迷彩组队，很不高兴，就称自己脚疼，拿着羽毛球拍在一边歇着。和迷彩打羽毛球的2人中，突然叫了一声，羽毛球拍突然脱手，转着圈朝迷彩砸了过来。他瞳孔瞪大，时间仿佛静止了一般，他眼睛紧紧盯着对面的马红霞，从他眼中捕捉到的得意和嘴角的微翘起，只是一眼迷彩就能确定这是预谋许久了。好在他反应速度快，只是击中手腕，然后手被拍向脑袋，让他大脑一闷，身体后退，一个踉跄坐在了地上。迷彩眼中被恐惧占据，脸上发红，额头发烫，他感觉意识有些模糊，闷闷的好似发了高烧。看到大校花昏倒在地，一旁的舔狗们顿时慌了，直接冲了过来，想要给迷彩所有的关爱。现在正是一个献殷勤的好时机。看着冲过来的人群，他嘴巴动了动，喊出了你的名字，脑海中快速播放这几天和你的相处的画面，有苦有痛。
痛，有咸有甜。自己现在倒下的话，他唯一信得过人就是你啊！你此时正在打篮球，看见羽毛球场被一群人围住，有些好奇的过去。尼采知道你来了，心里顿时安心下去，撑起娇躯朝你倒去。你动作很快，单手接他入怀，好软好柔也好烫。尼采同学，尼采同学，你用手拍了拍他的脸，看看他还清醒不？苏同学，回我回家，回什么家？你别睡，我带你去校医那里。你把他抱了起来，要往校医处而去。尼采摇头，痛苦地说：“不要，我要回家。”你严肃道：“别闹，都什么情况？这高温不吃药，身体会坏掉的。”站在一旁的某田狗公子哥不乐意了，他看上的猎物可不能当着自己的面被人给抱走啊！喂，你想把彩儿带哪里去？快把他放下！你冷冷地看了那人一眼，不认识但挡自己的路，直接给他一脚把他给踢翻在地，话都懒得去说，抱着迷彩继续向医务室前进。我要回家，不送我回去，我晚上去你屋睡。我乐得傻笑，你还以为他会说些啥？结果威胁上了，你才不是一个那么容易被威胁或者被诱惑的人。继续的往医务室走去，等走到后，校医上前查看情况，伸手要去摸他的脑袋，想要感受他的体温，他赶快露出凶恶的表情，不要碰我！校医吓了一跳，收回了手。不过校医看迷彩儿还那么精神，应该没多大事情，把药给了你，喂给他。你把药递到他的嘴边，张嘴，他紧闭着嘴，不配合你有些困扰，头痛掰开他的嘴巴，把药放进去，再灌了些水，这可不是他说的算。和校医感谢一声后，你把他给背到背后，就要回家，后面还有舔狗跟着，你也不管了，让他们知道迷彩和自己住在一起，又怎么样？他吃了药，身上的温度也降了很多，你也不用担心。背着他慢慢的往家里而去，突然感觉到背后一阵疼痛，迷彩报复似的在后面咬，很疼的，不要咬了。你已经不是第一次感觉到他的小气了，昨晚就是没答应他的告白，就来学校搞自己，现在就开咬了。嘶嘶，你脸上露出不悦，又被咬了2口。这迷彩奶凶奶凶的，你则像小孩子一样，在他的腿上捏了一把，他像被人惹的小女友般火爆了起来，脖子上传来刺痛。他是属狗的吗？你老实了，不能和女人讲道理，更不能和女人不讲道理。装个哑巴还是赶快把他背回家，赶快结束痛苦吧。本想直接去，但路过大超市，迷彩非要闹着去买菜，他想买食材露一手，能怎么办？他咬耳朵呀，嫌背着他太重，就把他放购物车里面推着了。五花肉来2斤，我要做红烧肉，鸡土豆我也要做黄焖鸡，豆腐小葱鸡蛋番茄蘑菇。你嘴角抽动着，把这些食材都买下了，希望他真的会。后面的舔狗们鬼鬼祟祟的跟着，越来越感觉不对劲了。和迷彩之间的关系怎么越看越像是一对小情侣，还不是一般的2、3天能培养出来的亲密的关系。顿时一大堆人心碎，眼中无神。他们天天捧在天上的大校花，早就有男朋友了呀，一起买菜，这还能看出吗？这特么的住在一起了吧，太扎人心了吧。迷彩坐在购物车里面，身上堆了一大堆东西，你也买一些零食，把他要塞满了。结账后他眉毛直皱，身体卡购物车里面了，他很无语，最近怎么发生了那么多这样的怪事？还好这只是个购物车，你观察一会后，把购物车拉变形，把它扯了出来，但因为购物车搞坏了，你不得不掏钱买下，这样推着迷彩回家，你舒服多了。本以为到家后他会闹着砸厨房，然而他突然变安静了，躺在购物车里面如同死人。你摸了摸他的脑袋，还热得很，有种被他耍了的感觉。在外面那么的活泼，原来是为了不让自己带他去医院了。现在回到了家就可以安心的昏过去了，这家伙就不会觉得自己趁他睡着把他给抬到医院去。随后你找来了温度计，把水银甩到最底下后，塞到了柳叶的嘎吱窝里，37度8，低烧吃过药了，让他睡上一觉就行了。接着就去做饭去了。他还真是的，买那么多东西，红烧肉、小鸡炖蘑菇，你本来想做的，但想想人发烧不能吃辛辣油腻的东西，做完红烧肉后又做了蔬菜汤和粥，身体越差越要起床吃饭。你把呼呼大睡的迷彩给弄醒了，把体温计递给他，把这个加嘎吱窝里，让我看看怎么样了。他睡得好好的，被这样弄醒，有点起床气。你没有给他解释出去，把做好的饭端来了。云墨，红烧肉呢？黄焖鸡呢？他看看眼前的素食没有胃口，你摊开手很无语的说，你不是说给我露一手的吗？还想着让我给你做呀？他扶着脑袋颇为头痛，有些不爽了，被你用这些蔬菜汤给喝饱了。中途迷彩的温度也测好，37度5，慢慢好些了。我要洗澡，你果断拒绝，发烧还想洗澡，不想活了。今天体育课他出了太多的汗，身上很不舒服，你只能拿来热毛巾，让他自己在被窝里面擦擦，再喂些药给他就离开了。半夜迷彩惊醒，即使身上热腾腾的，摸摸脑袋很疼，他病情好像又变坏了，好难受，也想上厕所。他意识模糊的爬起了床，去卫生间一躺，回来的时候，然而因为意识模糊，他走错了屋子，也没有多想看到床就倒了上去。躺在床上，他突然有种很舒服的感觉，很安心，在床上动了动，他抱到了一个大东西，好像一个大抱枕，抱过去有种满足感，立马呼呼大睡了过去。早上你迷迷糊糊醒来，第一感觉就是热得要命，仿佛房间里面的空调坏了般。刚起来你还不想睁眼睛，而且闹钟没有响，你就更不想起床，想要缩被窝里面继续睡。对面的迷彩同时也睁开，一时沉默，小眼瞪大眼，太真实了吧。他这时也反应过来，无比惊讶，只见他的肩膀抬起，一巴掌打过来，你顿时清醒，手赶快松开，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迷彩缩在你的被子里面，满脸通红的抱歉，他晚上弄错了房间，还把你当成了抱枕，最后恩将仇报，不分青红皂白给你一巴掌。你摸了摸自己发红的脸，虽然被打了，但心里没什么抱怨的。你穿上衣服后去做饭，让迷彩也快回他自己的房间。他再次道歉，脸上也是愁容满面，自己到底怎么了？跑这里睡觉了。你离开后，他用你的被子裹着从阳台回去，换上自己的衣服后，他摸了摸下巴，看着镜子中脸像个小龙虾的自己，突然瞳孔睁大，愣了愣。以前的迷彩晚上老是会做噩梦，被追逐，只有在妈妈的怀里才不会做噩梦。我好像昨晚没做噩梦，而且睡得好舒服，是不是错觉呢？迷彩看向了你的被子，抱在怀里，把脸埋入其中，上面你的味道让他心里暖洋洋的，他敢肯定不会弄错，然后脸上就更烫了。不可思议，我这是把你当妈妈。吃饭时你感觉迷彩怪怪的，低下头夹了个菜，然后又看你一眼，嘴里吃的津津有味，有病，拿你当下饭菜啊。吃完饭后你回到房间里，把所有痕迹都打扫了一遍。早上这事情若是被妹妹知道，那比云里宝宝的大招还要可怕。下午放学后，迷彩躺在床上，心事重重的，你的被子已经还回去，心里面空落落的感觉。总之先洗个澡吧。
看着你的毛巾，他鬼使神差的扑了过去，你的味道还真上头，让人无比心安，心里别提有多幸福。最后看着湿了的毛巾，才渐渐察觉自己是个坏女人吧。迷彩还算诚实，把用你毛巾的事情和你说了。你扶着脑袋说为什么？迷彩支支吾吾说不出来。123，你彻底无语。外面刮起了风，他很是惆怅的到阳台吹风，本想着让自己不要再往奇怪的地方想，你给自己的安全感，他自己也能给，只不过是时间的问题吧。好不容易做好了决定，我勒个去什么味道？安心的味道，是你挂在阳台的衣服对他有种莫大的诱惑，他的手还是不知不觉的抓了过去，并像做贼一般把衣服全都偷走，心砰砰直跳，回到原来吹风的地方，才意识到自己刚才做了什么呀？想要还回去时你出来了，很快你也发现了不对劲，自己的裤子呢？全不见了。迷彩心虚不敢看着你，你看看他又看看这风，觉得是被风刮走了，便下楼去找。迷彩赶快跑回了房间，抱住自己的脑袋抓狂，头发都成鸡窝了，完蛋，现在也还不回去了，害怕被发现，他只能先把裤子给藏在枕头下面，到阳台上又把你另外几个衣服给扯了扯，一副要掉了的样子，证明风很大，裤子真的飞走。你垂头丧气的回来了，当然找不到自己的衣服。晚上迷彩翻来覆去的睡不着，最后还是纠结的把你的衣服拿出来，抱在怀里，感觉安心很多了。一晚上还真的没有做噩梦，就是有些沮丧，衣服抱了一晚上，全都被自己的味道侵蚀了。虽然这衣服还能给他安心，但他能感觉到不够，完全不够下次好好睡觉。走到外面，迷彩想换衣服出门，但衣服呢？换洗的好像还没洗，身上只有一个睡衣，马上还要去学校。突然他灵机一动，不是有个妹妹吗？或许小姑子的衣服，或许自己能穿。迷彩睡得很安稳，起来的也有些早，就去开你的门，脸上不悦居然反锁了，到阳台也反锁了，窗户也一样，这是防狼的还是防自己的呀？让迷彩心里很不高兴，有必要这样吗？一进入到你的房间，迷彩仿佛回到了新房，这里的味道让他很是陶醉。嘿嘿，你昨天洗衣服怎么不把我的衣服也一起洗了？迷彩坐到你的床上，微微鼓起嘴巴，那不是篡位了吗？什么事啊？你挠了挠后脑勺，不知道他要做什么。你也不想让我穿着睡衣去学校吧，小姑子？嘿嘿，你妹妹的衣服我应该能穿，你给我来一套吧。你嘴巴抽动，想着迷彩的体型，再想想自己娇弱的妹妹，简直牛头不对马嘴。等迷彩看着床上的小衣服，无语道：你妹妹衣服也太小了吧，这让我怎么穿？这些衣服就是幼儿园穿的衣服吧？你白了他一眼，把妹妹的衣服夺回来说：不穿别乱扔，你想穿我还不给吗？你可是把妹妹视为宝贝的人了，这些衣服也全是宝贝。迷彩没法出门了，就窝在了你的被窝里面不走，那怎么办？你想想办法吧。现在还有时间，我出去给你买一套，先穿着吧。而迷彩使劲摇头，不要，刚买来的衣服不干净，还是要洗一次才能穿，那还不如把脏衣服洗一洗。说着，迷彩的眼睛在你的房间里面转动，看到衣柜里面的白色衬衫，眼中充满渴望。你那个不错，感觉挺合适的，借给我穿穿吗？你只能把自己的衣服拿出来给他了，拿去吧，别给我弄坏了。迷彩拿到衣服就准备更换，你皱眉赶快扭过头不满道：怎么那么急？迷彩脸一红，不过还是理直气壮的说：嘿嘿，原来你也有害羞的时候啊。你嘴角抽了抽，直接出去了。没了你，迷彩在床上顿时像个蛆虫一样扭动，在这里简直太幸福了，如同飞在天空中或者游在水里的鱼一样畅快。他越来越觉得自己无可救药了。发电一会后，控制情绪准备换上衬衣，只是穿上去后有些不好看，而且这裤子完全遮住了腿，让他无法把武器藏在腿上，外面还是很危险的。没有武器他心里很不踏实的，又在你的衣柜里扒了扒，找到了一个外套。等迷彩穿着这套衣服去学校，顿时让一堆舔狗们再次破防了。最让人难受的是迷彩的性格变化，以前他温柔待人，笑颜常开，仿佛一位天使，现在给人一种冷冷的陌生感，也不让别人靠近，让那些只为了看迷彩笑容来治愈心灵的人们瞬间失去了光。迷彩才不管这些杂鱼的，心里想着晚上的计划。晚上你刚开游戏门就被敲响了，你无奈打开了门，这迷彩又要干嘛？我睡不着，能找你聊聊天吗？迷彩带有一丝惊慌、恐惧、期待，让人看着无法拒绝。你也知道他最近的状态，被同学排外，刀片和羽毛球拍的伤害让他很没有安全感，每天都被噩梦惊醒，和当初自己的妹妹差不多，不同的是妹妹有你这个哥哥，噩梦很快就会被驱散。迷彩则情况越来越差，晚上没人陪伴，只能被恐惧淹没。你不是无情之人，尤其在迷彩身上看到妹妹的影子，引起你的同情，就让开了路说：进来吧，不过你要等我一会，我先上游戏做个任务。迷彩也不见外，坐到你的床上等着你。此时他就已经感觉到无比满足了，果然自己是不会欺骗人的，就隐隐约约的把你当成了家人，是妈妈也是哥哥。你在他眼中也变得高尚起来，你不务正业的打游戏也让迷彩看得津津有味，看着看着就窝在你的被窝里面睡过去了。你猜到会这个样子，就把他给抱起来送回他的房间。然而在自己不知道的时候，他早已开了把体，掀开被子又赶快给他盖上了。真是无语，家人们，他还真是不对你设防了，让你都不想当人了。最后还是用被子裹着他回去，不然自己晚上真睡不着。只是刚把迷彩送走没多久，门又被敲响了。他只抱着一个抱枕，有些幽怨还有害怕的说：我好怕睡不着。你能看到他额头上的汗，应该是被吓醒了。你赶紧拒绝，那也不能到我这里啊，我都不担心你会对我怎么样，你还担心我吗？云墨，求求你了，让我进到房间里来吧。不行，迷彩突然红着脸说：云墨，我好爱你，我们在一起吧。你还想骗我？你觉得我会上当吗？迷彩见状老脸拉长，然后就躺在了地上，撒娇道：那我就睡这里。你无比头疼，也理解迷彩，可能是因为做噩梦太可怕了吧，他只是想要安全感，但有这样撒娇的吗？自己是他什么人吗？算了，你进来吧。迷彩露出一个得逞的笑，跑到你房间里面，飞扑一般扑到床上。迷彩侧躺在床边，单手托着侧脸，看着下面打地铺的你，问出了心里积压很久的问题：云墨，你喜欢我吗？他很想知道答案，因为他觉得自己躺在这里的时候，好像很难再离开你带给他的安全感了。背对着迷彩的你，眉毛锁着，思绪万千。这迷彩又想搞什么飞机？难道要确定自己的态度？你随口说到大校花谁不喜欢？他突然一副很懂你的样子说：和别人一样吗？你是不是很想和我一起跳舞？我们都是成年人了，没必要弯弯绕绕的，搞
搞得你怪不好意思的，没有撒谎就嗯了一声，越说你就越起劲，觉得可以，有种尼采不会拒绝的感觉。达咩优，尼采一只手敲在你的脑袋上，你咬牙觉得真不该让他过来，那你知道为什么吗？你只想快点睡觉，懒散的说，不知道也不想知道，该睡觉了，别再说了，不然我把你轰出去了。尼采赌气般的说，那是因为之前你没有答应人家吗？然后也不再有任何声音了。你一头雾水，什么没答应他？难道自己真的错过了什么？他之前到底说了什么？还是他又来愚弄自己？心烦意躁还要克制，真是烦人的感觉。或许这就是迷彩带给你的报复吧。最后你都不知道自己是怎么睡过去的。早晨你醒来看着怀里的迷彩，昨晚睡觉时分开的，他这是故意的还是不小心？今天是周六没有课，本来是可以睡个懒觉的，但现在这个情况睡个屁啊！你钻出被窝，抱着衣服，在猫猫一脸嫌弃的表情下到客厅换上。迷彩在你离开后怀里空荡荡的，不一会就醒了。我并没有埋怨，这一整晚睡的真是登峰造极啊！赶快抱住你的被子，在原地发电似的滚动。不过他忘记了，第一天来你家里的时候，他把你家搞停电，用信号仪探测隐藏摄像头时，在你房间里面就出现了信号，也就说明你房间里面有摄像头，有人在监视你。那远在他乡的你妹妹苏玲知道今天是周六了，觉得她的哥哥你会在早上睡个懒觉，于是就打开了视频，想要看你的睡颜。运气好的话，还能截屏几个搞笑的照片，放到加密文件夹中，日后没事的时候就能拿出来寻开心了。但是刚打开视频，他握紧拳头，狠狠地在餐桌上拍去，四周的同学被吓了个激灵。苏玲在发什么疯？她目光凶狠，如同要杀人般，死死咬着牙挤出了一句话：哥哥，这个女人是谁？中午吃完饭，迷彩不知道哪里去了，你房间里面总算是安静了一会，于是你就关了门，打算好好睡个午觉。当迷彩从卫生间里面一瘸一拐的出来，刚刚他在上厕所时刷到的叫神级洗衣的挺好看，结果就把腿蹲妈了。在推你门的时候，他眉毛紧皱，怎么锁住了？敲了敲门也没有回应。迷彩坐在地也不让别人靠近，让那些只为了看迷彩笑容来治愈心灵的人们瞬间失去了光。迷彩才不管这些杂鱼的，心里想着晚上的计划。晚上你刚开游戏门就被敲响了，你无奈打开了门，这迷彩又要干嘛？我睡不着，能找你聊聊天吗？迷彩带有一丝惊慌、恐惧、期待，让人看着无法拒绝。你也知道他最近的状态，被同学排外，刀片和羽毛球拍的伤害让他很没有安全感，每天都被噩梦惊醒，和当初自己的妹妹差不多。不同的是妹妹有你这个哥哥，噩梦很快就会被驱散。迷彩则情况越来越差，晚上没人陪伴，只能被恐惧淹没。你不是无情之人，尤其在迷彩身上看到妹妹的影子，引起你的同情，就让开了路说进来吧，不过你要等我一会，我先上游戏做个任务。迷彩也不见外，坐到你的床上等着你。此时他就已经感觉到无比满足了，果然自己是不会欺骗人的，就隐隐约约的把你当成了家人，是妈妈也是哥哥。你在他眼中也变得高尚起来，你不务正业的打游戏也让迷彩看得津津有味，看着看着就窝在你的被窝里面睡过去。你猜到会这个样子，就把他给抱起来送回他的房间。然而在自己不知道的时候，他早已开了把体，掀开被子又赶快给他盖上了，真是无语家人们，他还真是不对你设防啊，让你都不想当人了。最后还是用被子裹着他回去，不然自己晚上真睡不着。只是刚把迷彩送走没多久，门又被敲响了，他只抱着一个抱枕，有些幽怨还有害怕的说，我好怕睡不着。你能看到他额头上的汗，应该是被吓醒了。你赶紧拒绝，那也不能到我这里啊，我都不担心你会对我怎么样，你还担心我吗？云墨求求你了，让我进到房间里来吧。不行，迷彩突然红着脸说，云墨我好爱你，我们在一起吧，你还想骗我？你觉得我会上当吗？迷彩见状老脸拉长，然后就躺在了地上，撒娇道，那我就睡这里。你无比头疼，也理解迷彩，可能是因为做噩梦太可怕了吧，他只是想要安全感，但有这样撒娇的吗？自己是他什么人吗？算了，你进来吧。迷彩露出一个得逞的笑，跑到你房间里面，飞扑一般扑到床上。迷彩侧躺在床边，单手托着侧脸，看着下面打地铺的你，问出了心里积压很久的问题：云墨，你喜欢我吗？他很想知道答案，因为他觉得自己躺在这里的时候，好像很难再离开你带给他的安全感了。背对着迷彩的你，眉毛锁着，思绪万千。这迷彩又想搞什么飞机？难道要确定自己的态度？你随口说到大校花谁不喜欢？他突然一副很懂你的样子说，和别人一样吗？你是不是很想和我一起跳舞？我们都是成年人了，没必要弯弯绕绕的，搞得你怪不好意思的，没有撒谎就嗯了一声，越说你就越起劲，觉得可以，有种迷彩不会拒绝的感觉。达咩优，迷彩一只手敲在你的脑袋上，你咬牙觉得真不该让他过来，那你知道为什么吗？你只想快点睡觉，懒散的说，不知道也不想知道，该睡觉了，别再说了，不然我把你轰出去了。迷彩赌气般的说，那是因为之前你没有答应人家吗？然后也不再有任何声音了。你一头雾水，什么没答应他？难道自己真的错过了什么？他之前到底说了什么？还是他又来愚弄自己？心烦意躁还要克制，真是烦人的感觉。或许这就是迷彩带给你的报复吧。最后你都不知道自己是怎么睡过去的。早晨你醒来看着怀里的迷彩，昨晚睡觉时分开的，他这是故意的还是不小心？今天是周六没有课，本来是可以睡个懒觉的，但现在这个情况睡个屁啊！你钻出被窝，抱着衣服，在猫猫一脸嫌弃的表情下到客厅换上。迷彩在你离开后怀里空荡荡的，不一会就醒了。我并没有埋怨，这一整晚睡的真是登峰造极啊！赶快抱住你的被子，在原地发电似的滚动。不过他忘记了，第一天来你家里的时候，他把你家搞停电，用信号仪探测隐藏摄像头时，在你房间里面就出现了信号，也就说明你房间里面有摄像头，有人在监视你。那远在他乡的你妹妹苏玲知道今天是周六了，觉得他的哥哥你会在早上睡个懒觉，于是就打开了视频，想要看你的睡颜。运气好的话，还能截屏几个搞笑的照片，放到加密文件夹中，日后没事的时候就能拿出来寻开心了。但是刚打开视频，他握紧拳头，狠狠地在餐桌上拍去，四周的同学被吓了个激灵。苏玲在发什么疯？她目光凶狠，如同要杀人般，死死咬着牙挤出了一句话：哥哥，这个女人是谁？中午吃完饭，迷彩不知道哪里去了，你房间里面总算是安静了一会，于是你就关了门，打算好好睡个午觉。当迷彩从卫生间里面一瘸一拐的出来，刚刚他在上厕所时刷到的叫神级洗衣的挺好看，结果就把腿蹲妈了。在推你门的时候，他眉毛紧皱，怎么锁住了？敲了敲门也没有回应。迷彩坐在地上让腿恢复好后，跑到了阳台，阳台的门也被你给锁住了。
他有些小怒了，自己是什么不正经的人吗？睡个午觉还防着自己，太可恶了！刚想怒气冲冲的闹出大动静把你给吵醒时，他瞥向了旁边的窗户，这窗户好像没关呢，脸上顿时露出了不好的表情。嘿嘿，想到就去做。尼采朝窗台上爬，不过这窗户看着挺大的，就是里面被木棍分割，变成了几个小的洞口。尼采就选了那个最大的窗户口，钻了过去。这感觉为什么让他如此的舒服？他艰难的挤过去后，直接进退两难。他很无语的拍了下自己的脑门，又被卡住。难道自己是先天卡强盛体？这怎么向你解释？这次肯定会被你觉得他是故意的吧？算了，尼采叹一口气，反正现在也不用担心什么的，是个好人，等会把你弄醒就能出去了。不过他心里倒是有些期待，快救我出去啊！尼采略有不满的喊道。只因你被他给吵醒后，看到尼采卡在窗户里，见怪不怪的没有着急来帮他，反而拿枕头盖住了脑袋。不听王八念经，你不救他，他在这里卡着很难受的。但你完全不想去救他了，睡觉最大嘛，哪怕尼采在一旁吵闹，让你睡得很不舒服，也没有爬起来把尼采给关掉。等午睡时间过后，你才耷拉着眼帘到他的面前，他一脸的委屈，嘴角鼓囊囊的，当然在生你的气。尼采同学，做人要自尊自爱，这样让我很难堪的。你开始矫正他的思想了，虽然你一眼就能看出尼采是想从窗户偷偷进屋，不小心被卡住的，但这是重点了。你被尼采天天折磨，自己就不能还回来一次吗？我哪里不自尊自爱？你给我说清楚。尼采觉得自己被污蔑了，赶快大声反驳，说他品格不行是真的会咬人的，他还要当一位贤惠的妻子呢，哪里有你这样的行为，一点都不检点，搞出一些鬼名堂来。他的嘴巴撇了撇，这种情况他不能解释，越解释就越掉进你的话语陷阱中无法自拔，要反击骂回去就对了。哦哟，云墨小乖乖，你有空在这里讲笑话，还不快点把姐姐给救出来？小弟弟要乖乖的，等会姐姐奖励你吃好东西。他笑得好贱啊，你嘴角抽动，怎么温柔善良纯洁的大校花为什么在你这里是一个彻底放飞自我的怪女人？难道以后不会还要赖上自己吗？尼采有些催促道，你发什么呆呢？还不快点救姐姐，出来晚了报酬会变少的，你每天都睡我床上，不屑于你的那点奖励。